第27篇，以耶和華為保障，忠心無懼。耶和華是我的亮光，是我的拯救，我還怕誰呢？耶和華是我性命的保障，我還懼誰呢？那作惡的，就是我的仇敵，前來吃我肉的時候，就絆跌附倒。雖有軍兵安營攻擊我，我的心也不害怕。雖然興起刀兵攻擊我，我必仍舊安穩。有一件事，我曾求耶和華，我仍要尋求，就是一生一世住在耶和華的殿中，瞻仰他的榮美，在他的殿裏求問。因為我遭遇患難，他必暗暗的保守我。在他亭子裏，把我藏在他帳幕的隱密處，將我高舉在磐石上。現在我得以昂首，高過四面的仇敵。我要在他的帳幕裏歡然獻祭，我要唱詩歌頌耶和華。耶和華啊，我用聲音呼籲的時候，求你垂聽，並求你憐恤我，應允我。你說，你們當尋求我的面。那時我心向你說，耶和華啊，你的面我正要尋求，不要向我掩面，不要發怒趕逐僕人。你向來是幫助我的，救我的上帝啊，不要丟掉我，也不要離棄我。我父母離棄我，耶和華必收留我。耶和華啊，求你將你的道指教我，因我仇敵的緣故，引導我走平坦的路。求你不要把我交給敵人，遂其所願，因為妄作見證的和口吐凶言的起來攻擊我。我若不信在活人之地得見耶和華的恩惠，就早已喪膽了。要等候耶和華，當壯膽，堅固你的心。我再說，要等候耶和華。